湖南一神秘小山岭惊现万尊人形石像，这些匪夷所思的石像背后，究竟隐藏着怎样惊天的秘密？种种的现象特征说明，鬼仔岭上的石像是在不同时期雕刻的。那么，人们为什么要在连续数千年的时间里，不停地雕刻石像，并摆放在这里？虽然弄清楚了这些石像的制作年代，但是，对于石像为何会被摆放在这里，刘卫东心里也是充满了疑问。但对此有过研究的湖南省考古研究所副所长吴顺东，在经过调查后认为，鬼仔岭的石像应该与当地盛行的巫鬼文化有关。从鬼仔井它所存在的地域，从上古以来到近古这一段时间，它自身的历史变迁这个角度来看，那么我个人分析呢，它这一块的特定的东西跟这个同区域内它的这个文化传统有非常密切的关系。当地的这种巫鬼文化，就是以前的先人由于生产力低下、认识能力的浅陋，对一些光怪陆离的物象变化无法解释时，就会产生自然宗教的崇拜。他们相信有鬼神存在而加以祭祀，希望得到神灵的保佑。而且当时的先人们在对人民之间的矛盾与争执，甚至官府在决定犯人生死的问题上，都会向神请示。这种文化现象本体是这么个意思，也就是说，一个寡居型的，也就是说已经丧偶，又有年长的这么一个祖母辈的人物，对于他的这个孙辈，也就是说他的这个儿子的儿子，这么一辈的这个什么后裔直系后裔，他充满了很慈祥的这种关爱。结果在这种关怀的过程中间呢，就导致了对于这个他所关怀的本体的直接的伤害。那就是说，从最初的销售到最终可能就不治而死。由于当地的巫鬼文化认为，一个失去丈夫的奶奶会对孙子造成伤害，因此当地善良的人们就用石头雕刻出子孙的模样，奉献给神灵，希望能够庇护自己的子孙健康成长。于是最终形成了今天的鬼仔岭。那么就是说，作为这个禁古的这个一部分的那个变异呢，也就是说，更多的趋近于把中原这一块已经跟佛教融合的这种道教文化传统的东西，与本土可能就是从楚文化以来一直留在这个文化的骨子里面的那一部分的东西结合起来了。而对于中后期的石像，吴顺东认为，由于时间的推移，当地的巫鬼文化和中原的佛道教文化相互交融，使得人们雕刻石像的目的发生了少许改变。从最初的单纯希望子孙健康成长，逐渐的变化到希望家族兴旺、光耀门庭、飞黄腾达，因此才会出现后来用来表达个人意愿的文官、武官等形象。对于鬼仔岭的石像是当地这种巫鬼文化遗存的观点，刘伟东在经过现场进一步的勘察后，提出了自己的疑问，因为他在其中发现了有些石像的材质并非当地所有。
这个基本是红砂岩嘛，这种基本是铁矿石了。这个是红砂岩，哎，这个是铁矿矿石了，那是青石，是吧？这个，哎，这个是青石，哎，那这个呢？也可以说是大理石啊或者什么的啊，对，因为它是青色的嘛，是吧？当地的这种灰青石啊，这种青石啊是当地的，还有一种红石，就是红石啊，就是将军红这一类的啊，磨制出来，那种也属于当地的，应该只有这2种是当地的。像铜青这种石头吧，可能是江西啊或者山西才产的，比如像红砂岩吧是四川那儿产的，比如像大理石吧，有可能是安徽或者云南或者是北方产的。如果说鬼仔岭石像只是当地人对巫鬼文化的一种表达方式，那么他们为什么要舍近求远，从外地带回石材呢？就在刘卫东对此疑惑不解的时候，却得到了一条新的线索。在鬼仔岭石像群的周边，有禹王庙的遗址，有以舜的弟弟象命名的象山，有以舜的妻子命名的娥皇山、女英山。此外，还有据说曾经停放过舜帝灵柩的迎圣祠、舜帝后人的家谱等等。种种的信息似乎都在指向一个方向：舜帝。那么，鬼仔岭的石像究竟是用来做什么的呢？